超大型的手搓负压鱼缸终于成功了。这块东西到底得不得的？怎么会不得呢？不会又是爆缸现场？怎么可能？走，出发！哦，北海，又穿你的派大星再战北海哦！必须的！大家快点围观，老六爆缸现场啊！又准备爆缸现场。有卡没？怎么老是说爆什么缸啊？你不能走成功啊！期待老六爆缸。不换衣服的，天天都穿这套派大星啊！懂什么？我买了6套。要紧哦，是几十度高温工作。哎呀，没办法。踮脚。先清玻璃先。又炫你的打胶技术哦。必须的。哎，有水啊，该我擦了。你没下去都干了。戴个帽子像钓鱼佬哦。这样吗？戴帽子的话晒蒙了。本来就黑了，晒成非洲一样。健康。六哥，给你条鱼竿，你可以坐在上面当钓鱼佬了。愿者上钩哦，缸顶是吧？是啊，像我们那些负压缸一样，没有摆件，把你自己摆上去。大热天又得下水了。洗澡啊！跳上去，把那个阀打开。没有氧气啊？怎么感觉晒一下你更黑了呢？那你去晒试试看，能不黑啊？我也是的呀，把毛衣毛裤脱啦。哦，毛衣毛裤。放了个这么大的水泵啊！你在尿尿吗？会滴水的。换了个水阀，够力好多哦，六哥。人工瀑布的形成。捞2条鱼上来骗鱼生。吃，你就知道吃。搞定，就等上水了，水满先。电工6，双电箱。你的接线不是2个颜色的，根本只有一种颜色的。那没有，就几个插座，一看就懂了。你看这根线给我怎么分颜色？只要全力以赴，就无所谓失败。转眼间，一切都已改变，新的起点，新的世界就在眼前。受过伤，搞定了，兄弟们，就等水满了，差不多了哦。准备翻车。是吗？等着翻车视频。没错，兄弟们等着翻车视频。老六，与鱼共舞。一共游哎，游一下，那个超网是吧？你先游一下，再给你了。游怎么游？这么浅怎么游？游得的呀，粉丝想看啊，等你下来呗。兄弟们想看。洗完澡就洗完了，是吧？弄一个水泵就湿了，水满了，是不是？成败又在此一举哦。啊！来了！哇，漂亮啊！来了，飞起来了！啊，你看，唐晨，你看那个水上了，那个水啊上来了。哇，上得快哦。有机线吗？对，我们用这个来做一下水位线。第2次上水。就算满身伤痕，也不曾后悔。兄弟们，咱们的吸尘器只能吸到这里了。现在我们开自动抽，
记一下这个水位，吃完饭再过来。怎么样都要搞定它，必须的。怎么样？现在怎么这么久才来呀？这里面小酌了一下，看一下水位。哎，怎么多了2个标签啊？我在帮你观察水位啊，标签贴了好多个哦。你看上了这么多。哎，不错，这个给你点个赞，30公分有了吧？有哦。1个多小时。哎，我们的水泵有个吸尘器，还给力，自动排真空。对啊，它自动排真空，1个多小时上了30多公分水，可以，30多公分，还差那么多，那你继续在这等，我进去小酌一下。哇！哎，这个老六，我要回去睡觉了，明天见，兄弟们。兄弟们，终于抽上去了，到顶了，看到没有？我们锅盖头稳稳的。哎，但它上面怎么有一节没有抽到顶啊？是我故意留的，这一节位置是留了后期做自动清洁的，但是现在还没有设计完成。哦，对待可以，哦，看起来壮观了。哇，好多气泡哦！鱼没上去啊，鱼上去肯定当地了，它就不会有气泡了。因为昨天晚上汤哥他起来的时候看见鱼上去，还发了视频，给你看一下。六哥，那这个就完成了不？没完成，粉丝说这箱子太丑了，他家有像我们家那种古董缸啊，把它改了换了，来安排。兄弟们，你们说老六这个缸还差点什么？你们来说，老六来做，点赞吧。